我看了你们这次交上来的关于盛石集团的净值报告，比起上次在万兴的有了很大的进步，不错，希望你们继续保持。先说一下向鼎吧，向鼎是这次进步最大的，他把公司的基本情况、土地、房产、商标、专利。 将军，将军，你在干什么？你嘴怎么了？你的,嘴,你的嘴,你嘴怎么了？这这这呃，我在做最近很流行那个章鱼嘴之舞。章鱼嘴之舞，就是你们不啊，就是。 嗯，二嗯，二三四五六，最近在办公室很流行，有助于腿部运动。二二二嗯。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。 干嘛这么看我？哎！干嘛、啊？我操！我刚才想事情。明明是个大男人的嘴唇，怎么比我的还软？ 什么乱七八糟的？办了。<laughs> 你一直看着我干嘛？哦，那、呃、个，我我觉得乔总您今天真美。你有时间拍我马屁，不如把自己事情做好吧。好的。 天呐，天呐，我是怎么了？我是得嘴唇恐惧症了。